要进入下一个单元的主题哦。首先，我们先一起来看一下这个照片，这是很有名的罗马尼亚公立孤儿院，可以看到它是好几个笼子印在一起。这张也是，请你们看一下它的神情，尤其是眼神。这个罗马尼亚的公立孤儿院在世界上非常的有名哦。那我曾经在很多年前看过一组照片，不是这一系列的，是更小的，是婴幼儿，那非常的震撼我，因为那在我的眼里，我感觉它仿佛像是婴儿的监狱哦。为什么会有世界上会存在这么知名的一个孤儿院呢？因为曾经因着罗马尼亚政府一个错误的决策哦，他为了要鼓励生产，然后要壮大国力，所以说他规定正值生命年龄的妇女，每一个妇女至少要生5个，并且他们安排所谓的月经检查，还有确认你这个妇女此生是不是生过5个，否则的话是等于犯罪和被罚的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，人民只好努力的生，达到国家的要求。可是生了之后呢，经济上并没有起飞，所以说人民其实养不了那么多的小孩，只好依着规定生出来，然后后来养不起，就送到这样的一个孤儿院。所以这个巨大的这个孤儿院是因此而产生的。那很悲惨的是，它后来成为了世界各国研究的一个对象，研究的一个单位。研究什么呢？研究关于幼儿大脑的发展迟缓的程度，以及成长在有爱、有被照顾，他没有爱、没有被照顾的环境之下，小孩会有什么样的差异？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悲惨和残忍的一个实验啊。是就没有办法。那我当时看到的那系列的照片呢，是一些更小的婴幼儿，那每一个就是有的甚至还不会站立，他就躺着，在这一整排跟牢笼一样的婴儿床里面。那他们是被极少数的照顾者，其实谈不上照顾，应该说是喂食者啦，好像你去那个养鸡场的那种感觉。那他们就是塞奶瓶。然后塞着，他们可以自己拿着奶瓶，他们发放完了之后，再有人来收。由于他们是工作人员极少，所以他们是轮班制的啊。那轮班制的情况之下，对婴幼儿来讲，就难以产生一个信任感、熟悉感，那更别说是被照顾了哈。那就这个院方的人说呢。如果从出生就被送到这边来的话，我们现在看到照片都是可能是比较大之后才被送过来的。那院方说，如果是从出生很小的时候就开始送来，在这个环境下成长的，多数难以生存超过4岁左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没有touch， 没有被安抚，没有被爱，没有被拥抱，没有被关心。从这个残酷的例子呢，它说明了什么？人没有爱，几乎是活不下去的。接着呢，我分享一段，就是德蕾莎修女她一个短短的诗，念一下哦。无论你的人生多么平淡、无趣、琐碎，感到没有意义、虚无渺小，我们仍能够在这样的生活里，靠着主的力量成圣，因为神就在我们每个人心中。没有一个人是平凡的，每个人都是神独特创造，然后我们又得以用独特的方式来爱他。这首短诗呢，阐明了我们今天接下来这个单元要讲的微小且深。我们每个人所做的，即便是再微小的一件事情、一个行为，对他人、对需要者，都有可能是意义重大的。那么，在我们人的一生当中，难免会有悲伤的事情。可是，如果我们把悲伤转化成一个故事，
那么这个悲伤是否就比较能够让我承受得了呢？而信仰可以帮助一个艺术家看待每一个事情的每一件事物，看到其背后的属灵意义。接下来，我们请锦怡来跟我们分享她关于爱与疗愈的故事。大家午安，因为快接近中午，其实我紧张，因为平常我都习惯走，然后今天我是一个主讲者。那刚刚主持人说我是个艺术家，那我觉得我还不到家，因为我只是个创作者。那我的生命一直在追寻，而且觉得它是一个很长的路，那有时很艰辛，有时很美好，但信仰帮助我很大。那这个3个月前协会邀请我做这个主题，我就从我的书架里面翻了我曾经在纽约找的许多的书，然后那好像是回到10几年前，我曾经在纽约的生活，我所看到的景象，觉得好像时光不在，可是那影像却又再次的触动了我，所以我就找了几本的我曾经在二手书店的找到的几本书，还有曾经在电影院看到一个动画，跟大家分享，那都是我生活的养分。在介绍这些艺术家这些创作者之前，我想说先介绍我自己。这是一个恐怖大师，就是一个美国人很重要的一个小说家，他写的一句话说：最重要的事往往最难启齿，因为言语所晓其重要性，让一个素昧平生的人在你生命中美好的事物，原来是这么的不容易。所以，当我要讲我自己的作品的时候，我想很多的创作者应该也有过同样的感受，就是讲自己的作品的时候，其实它是如此的微小，或是他可能没办法说得很完整或很完全。所以，如果我讲的不够周全，请大家包涵。我是一个很慢被启发的人。那我在26岁才开始创作，那大家不要想我的年龄。那为什么会开始去创作？我觉得是一个机缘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在美术教室上过课，也不是一个很会画图的人，在我的学生时代。只是我在念世新的时候，我念了电影，我学会了画分镜脚本，然后就觉得画图这件事情可以帮助我面对生活，所以我就从世新开始，我用铅笔、原子笔，用普通的笔记本，还有1、2本的我的素描，这1、2本素描就变成我申请国外学校的作品履历，然后很奇妙的我被选上，可是我选的系是电影系。好，那我应该是念电影系，可是一个很奇妙的因缘，就是我在念电影系的第1堂课被老师赶出去。这个原因是因为，那老师觉得我不适合，然后他觉得我应该重新念最基本的，因为这样子的言语，我就转念说，那我曾经在同时念的一个艺术的素描课，启发了我，那干脆我就转系，所以我毅然就跟系主任说我转系，那就从此展开我人生的
很大的不一样的历程。那就开始要介绍我的作品。那这一张从来没有在艺廊讲过，它是我人生第一张画，叫做《兰花园》。那现在放在我的老家，我爸妈生活的环境里面。那为什么我要选我第一张画？我觉得它提醒我当初的初衷，那种画图的热情。那我记得我那个热情是像个小孩一样。那我的同学知道我很笨，他就带我去纽约的很有名的一个材料店，教我买了各种的画的颜色，洗笔颜料，教我绷画布。那个同学给我一个很大的帮助，所以我第一张画从最右边右上角开始。那时候我不知道我要画什么，可是我发现颜色对我来说有一个很大的启发，所以我从右边开始画第一张、第二张、第三张，就连续把它完成，就像小孩子在拼图一样，把它拼完成。它就是我那一学期唯一的一张画。我那时候一直在想说，因为我那时候还没有信仰，可是我觉得说，人生或是最后应该可以走到一个没有忧虑、很快乐的境地。所以这个颜色蓝色，然后花园好像是我那时候所幻想、所认为的美好境地。这是我第一张画。这是也是初期的画。那因为这张画的原作已经不见了，所以我拍了一张我的一个画册，叫做《因为可可大象死了》。那为什么会把它当成封面呢？因为这个绘画的技巧呢，也真的是像个小孩子。因为我以前很少用手去做东西，在我还没有来到纽约之前，我就拿着油画颜料，像小孩子一样用手去感觉，所以我画了一个连续的故事。这里连续故事主要内容是在讲一个人，他在一个地方一直走路。那我要再想到说我在纽约的经验，我在纽约常常在走路。那时候我非常非常的瘦，我可以从东边走到西，从北走到南。然后我觉得那走路的过程就是个疗愈的过程，所以我会很自然的画出一个人在走路，他面对的事情，例如说他面对了苹果树，他面对天气，他面对他自己。这是一个很长期的一个过程。这是我的毕业制作里的唯一的一张画，不是唯一，是很多其中选了一张。那这样这个颜色的基调也延续到后来我颜色基调。那我觉得我很难再回到那时候的绘画的方式，所以我拿出来给大家看，也给我自己看。这个故事是在讲爱的故事。那这故事很长。那我有一个生病的姐姐，那她在我创作前期有很多的主题就在里面。那有部分是在讲她，那她不太能走路，所以一个人抱着她这样子。我记得我上个月我在清大讲的时候，我看到有一张画，我竟然哭了。那就是一个生命的历程。那现在已经走了。那我在纽约画的是一个很想念他。在这同时一张画，那我在
国外生活的时候，我会带一些照片，有我们家的狗，我爸爸妈妈，我姐姐。那在画这张时候，我的姐姐在台湾动一个很大的手术，那我另外一个大姐说她在手术中手里握着一只娃娃。这个娃娃就是一个记忆，我就是因为很想念她，我觉得是一种疗愈了。那这个作品我也不知道放哪里，只剩下一个模糊的一个影像，然后让我去看它这样子。我之前在纽约有很多的作品，那今天的主题不是只讲我，所以我就省略，我就讲大概关于爱的主题，所以我讲到我回国，我画的一张插画，我其实我已经很忘记我曾经画过这张图。在有一天我等你家里的时候，我把它放在垫板下面。那我看到这张图，我很惊讶，我曾经画过这一张图。那是我姐姐快要离世的时候，她在厕所里面上厕所。那我们常常她在上厕所，她因为没办法很顺利的完成，所以常常我们要等1个小时。那我在等待过程，我就拿一张纸，我就画下它。那我从来没有画过这么像的素描，所以我记得我上个月我在清大讲的时候，我看到我有点惊讶，我就说，原来这个情感连结是这么深刻。那我现在看到它，我觉得哇，就是我很想念它，这应该是我作品这种的疗愈的过程。这是一个病房。那我常常说神，他有各种不同的安排。那当你要去接受他，还是我觉得有一个思考。所以那时候我在病房，因为我常常陪我姐姐，因为她快要走。我觉得不管是我姐姐或其他人，他们都是需要很大的帮助。所以我就画了这张灰白的照片，就是一张没有完整的床和一个窗户，外面的景象。这是一个蜕变，是在我姐姐离世的同一时期画的。就是我好像渐渐的明白说神的安排。那我觉得我姐姐已经在主耶稣那里，所以我画了一个水边。那我住在巴黎，我常常散步的时候，我觉得那就像我在纽约走路一样，它就是一种疗愈。那你可以看到阳光、下雨，然后看到许多人在那里，散步聊天。我就把这影像，转化成一个作品，就叫水边。那也许它就是一个我跟我姐姐的连接。这我有刚才讲过，就是那个娃娃。那现在讲这个可能就比较开心一点，因为我那时候开始被启发，就是开始缝纫，然后我用旧衣服，因为我那时候在那里找不到一个比较清楚哪里可以买到好的布料，所以我找到一件我常穿的 T 恤。缝了一个以前我小时候常常包的一个娃娃，然后这个娃娃因为它现在也很久，所以就破掉，我把它割了，可是我把它拍下来。这也是我另外一个创作啊，那它也是一个旧衣服。那它头发就是我一个枕头的破的棉花，把它完起来放在上面。那为什么会用旧衣服？我就想到。我每次看之后，就想到那时候的时光，我做了什么事情，所以我会把娃娃呢，写一个故事，然后那个故事呢，好像就是跟你有个连接，所以常常会有人因为这样子的故事，收藏了它。那之后娃娃也剩下了照片，所以我常常看到它，我就想到我那时候缝娃娃的感觉。
这是一个魔王，肚子很大，然后他常常坐着，都没有管国家大事，所以他就是一个非常废柴的国王。那这故事也让大家觉得很有趣，所以有一个收藏者也把它买下来。这故事可能这是一个我在纽约常穿的一个花花的毛衣，大家都很难想象我现在穿这么素，我以前非常的花，所以因为我现在没办法穿这么花的毛衣，所以我就把这些毛衣转化成生活样做的样，生活可以使用的一个热点。那它有大象，有几何图形，然后就各种抽象几何图形，就是基本上我的作品的一个连接。那接下来我要讲另外一个我认为很有趣的一个老奶奶，她也跟我一样是缝东西的。那是在网络上看到，那我觉得她很跟我的生活很连接。那她是99岁的老奶奶，她叫莉莉安老奶奶。她做一件事情就是帮非洲的小孩缝洋装。她有一天在家里看电视的时候，看到一个非营利组织，然后他们在做一件事情。她觉得她虽然已经眼睛没办法看很清楚了，那走路也不够快，可是她有一个很棒的专长，她可以缝东西。所以她就开始呢有一个很大的机会，好像她的工作一个99岁的老奶奶有了一个很大的工作，就是她例行的每天就要缝一件娃娃。因为这种手作独一无二的洋娃娃也非常的花红，就让人觉得好想微笑。让人看一下，这就是这个莉莉安老奶奶，她就把她家里的各种布呢，把它完成。她在3年内做了840件的洋装。然后他给他自己的目标是，让他100岁的时候，他可以做1000件，所以他还在努力当中。他说，他做这件事情最大的回馈就是，他看到小孩的微笑，对他的微笑，真的很开心对，真的很可爱。每件衣服都它的形式很像，可是每件衣服的样子都很不同。跟大家一起集合，然后来拍照。那我觉得这给我一个很大的启发，就是说，也许我有一天老的时候，我也可以做1000件的洋装给需要的，不一定要给非洲的，可以给需要的人。可是之前我一定要学打板，才可以把线撑得起。这是我做娃娃，因为我想到莉莉安，然后觉得她给我的启发，所以我就做一个洋娃娃，然后她手上拿着鲫鱼还有锅铲，因为我想到莉莉安老奶奶中午时候要煮饭，也许她长成这样子，她做这些事情。这叫伊丽莎白老奶奶，那她这是在我纽约的时候发现的一个，她并不是很有名，她就是一个美国一个乡村的老奶奶。那她很慢，比我还慢，她68岁，68岁才被启发。那她在68岁之前，她生命遭受很多的挫折，她离婚，然后单亲，然后他孩子在他晚年时候离世。我相信他是一个很敏感的人，所以他生命受到的创伤，他很难恢复。所以他有段时间是在精神病院做一个很深度的治疗，所以让他生活一蹶不振。那一次的经验就是他一个姐姐就说：“你要不要去艺术学校学一个课程？”然后他就想说，那试看看。那从此他的15年的绘画生涯都在创作，而且他真的疗愈自己
画完之后，他已经不再吃药，他就靠创作来给他自己一个很大的安慰，也安慰了我，让我觉得很温暖。他是他年轻时候，想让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他上第一堂课呢，一个上课一个技巧，就是那个老师教他，看着镜子，看你的笔，就是从镜子里面直觉去沿着线条画出一个很有机的图案嘛。那有机图案让我看到就是那种生命的那种生命力，所以我就非常的喜欢，尤其是他画手，我觉得艺术家最难就是画手。我们可以把它画得很像，可是把手画到有故事、有感情，我觉得这莉莉安娜真能做到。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天分的人，只是他在68岁之前他没有被启发。可是好在因为时间的早晚不重要，重要是他有一天知道他会画画。这是他一张素描，他是用签字笔，它都是用很简单的材料，签字笔，然后铅笔，然后画出来。然后你看他画的时候有好多的细节，你可以看很久。例如说他画这个洋装里面的细节，还有你看他的手，然后你知道他在浇花，可是他没有对焦。那我们知道他的眼睛呢，右眼是有问题的，所以还有你看他的这边的地方做一些小细节，就是有各种东西在他的口袋旁边，然后有一个小枯树，小的枯叶在他右手边。那当然，如果有机会可以去买这个画册，我就觉得看他的作品就可以看很久。但是这个人他其实要是说很多的故事。这我觉得这个手的那个力量真的很棒，他画出那种非常有生命的感觉。这是一个他们的一个感恩节，那他在旁边的人内我有写说，他是一个不喜欢煮饭的人，所以在美国 Thanksgiving 就是煮大餐，那他做的事情就是拿一啃那个肯德基。然后这里面非常多内容哈，你看桌上的食物，然后旁边有一个手是他可能是他先生手上正拿着礼物。他有许多就是一种艺术治疗的，因为他曾经经历到一个他儿子的离世，对他来说是很大的伤痛。那他我就选了一张比较不是这么抓马的。一张比较像素描的，就是他在医院面对他儿子死亡，快要走的时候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他画的一张图。他手上会有一个红色的笔。那我在看旁边内文是他是说，因为他长期用药物，所以他没办法书写，所以他很沮丧，他没办法去帮助他的儿子，让他在那个病房的过程。她第二任丈夫是给她很大的温暖，那他们有一个很棒的花园，那她常常会画她跟她先生的生活，我觉得这就是一个非常温暖的一个画面。那她先生，然后他在花园这样在种花。这一张就是他们在睡午觉的时候，我有时候想到这很像我爸爸妈妈的画面，所以我觉得很可爱，我有什么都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他也是靠这些的过程，然后让他改变，然后让他不再用药物，然后让他心里有了温暖，这很重要。那这是这张的画面。我想说，伊丽莎白老奶奶她应该很喜欢打扮，你看她穿衣服都花花的。然后她眼睛是绿色的眼睛，然后我觉得每次看到这个也想到我妈妈，因为我妈妈也喜欢打扮，所以
就有一种连结，所以我就很喜欢这个画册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他在83岁的时候，因为心脏病而离世。他真是每天在画画，然后他有1000多张的 portrait，就是画自画像。他从来没有卖过他自己的画，他就送给别人。那是谁来发现他？就是一个记者，有一天在学校的那个画廊艺廊看到他的作品，然后他跟他成为了朋友，才有这本书。他就是他80岁的时候，你知道他右眼的问题。这张我是觉得他很温暖，他就是这本书的最后一个结尾，就是他跟先生握着手的一张连结。再来就是老奶奶的故事。接下来我要讲的是《无中的刺猬》。这是一个金马影展一个动画片。它是1975年制作的。那当时没有电脑，是用画卡。我觉得很不可思议，是用一个画卡可以做出这么有诗意的作品。他在讲刺猬跟一只熊的友情。他的友情是经过许多的波折。我们先看几分钟的动画，我们再来看他的画册。По вечерам ежик ходил к медвежонку считать звезды. Они усаживались на бревнышки и, прихлебывая чай, смотрели на звездное небо. Оно висело над крышей прямо за печной трубой. Справа от трубы были звезды медвежонка, а слева ежика. А я ему скажу, я тебе малинового варенья принес. Он скажет, вот самовар простыл, надо бы веточек подбросить. Этих, как эти, можжевеловых. Я ему скажу, а я ему скажу. А интересно, подумал ежик, если лошадь ляжет спать, она захлебнется в тумане. И он стал медленно спускаться с горки, чтобы попасть в туман и посмотреть, как там внутри. Вот. И даже лапы не видно. Лошадь. Но лошадь ничего не сказала.
Я в реке. Пускай река сама несет меня, решил ежик, как мог глубоко вздохнул, и его понесло вниз по течению. Я совсем промок, и я скоро утону. Вдруг кто-то дотронулся до его задней лапы. «Извините», — беззвучно сказал кто-то. Кто и как сюда попали? Я ежик. Я упал в реку. Тогда садитесь ко мне на спину. Я отвезу вас на берег. Спасибо. Не за что, сказал кто-то. Ежик, где же ты был? Я звал, а ты не откликался. Я уже и самовар на крыльце раздул, креслице плетеное придвинул, чтобы удобнее звезды считать было. Вот думаю, сейчас придешь, сядем, чайку попьем с малиновым вареньем. Ты ведь малиновое варенье несешь, да? А я и самовар раздул, и веточек этих... можжевеловых, чтоб дымок был. И ведь кто же, кроме тебя, звезды-то считать будет? Медвежонок говорил, а ежик думал. Все-таки хорошо, что мы снова вместе. И еще ежик думал о лошади. Как она там, в тумане. 整本故事，我觉得大家看，我在看电脑上许多的影评哦，
很多人就觉得它像是一个生命的历程，它只是一个短短的一个历程啊。可是刺猬船不知道它可以跑到，不知道它下一步在森林里面会遇到动物，然后在雾里面它看到了很多的事情。那有时候是惊吓，有时候是好奇，有时候是美好。所以我觉得那就好像是自己那种生命的历程。所以我想说来分享给大家，因为他很诗意、很内敛，所以他没有一个高低起伏哈。那就让大家能够去感受、去欣赏这个画册。那大概这上半场的分享大概就到这里。